观众朋友，大家午早，欢迎收看今日3月20公视台台早起新闻，我是洪敏珍。新闻一开始，咱先做伙来关心公咱台湾驻牛津 AZ 疫苗的时间。指挥中心昨暗时宣布，对后礼拜一3月22就会开始做，计共117000栋的 AZ 疫苗，也伫咧昨送去57间责任病院。也那行政院长苏贞昌和指挥官陈时中也接受专家小组的建议。会带头做大声。刚刚专家会议那得到了共识一严定原来的实施的对象逐序的推动。那我们宣布说疫苗于3月22日开打。正式宣布后礼拜的3月22开始做牛津 AZ 有风车，咱国所买的117000栋 AZ 有风车，食药署已经完成检验封监。开始配送到全台湾57间责任病院，成功伫咧19早起接到第一批600剂 AZ 有风车，会予第一线医护人员分配组，让自己单位同仁可以分批的来施打，那这样子可以减少单位人员因为副作用导致说不能够上班，损失这个人力，导致这个单位没办法运作的情况。专家也建议由行政院长苏贞昌或者是指挥官陈时中带头做。对此，行政院发言人罗秉成讲，为了要让国人对正确有风车更加有信心，苏贞昌愿意主动做 AZ 有风车。但是两是讲，本来伊计划要参加国产有风车高端的临床试验，经检都做煞就收到 AZ 有风车教会通知，这么正歹做决定。我是没问题啦。我刚才讲，因为才刚刚开会，大家想说这是左手留给国产的，右手留给 AZ 的哈。那医生跟我讲不行了哈，不行混打。因为伫欧洲真侪国家传出讲，自 AZ 有风车了发生毁损的案件，所以专家小组建议两大类的对象先卖做。所以我们目前是建议现阶段，像这种有引起血栓风险的服用避孕药或者接受荷尔蒙治疗的话，先暂缓接种。专家也建议民众，若要做新冠有风车，就要先甲医生讨论评估风险。记者综合报道。来讲，昨日阿里山因为天气伤过热，发生森林大火。昨讲这火已经烧过阿里山公路第18线68.7公里到69.2公里的所在，双边的交通拢有关制。一阵也有几台草埔盗火，阿里山公路即摆也拢封起来，爱看情形才去开放。大火因山壁是烧甲比别叫，现场规个全烟，直升机来回载水拍火。家己阿里山18过昼尾2点发生火烧山，火烧到19已经超过24点钟，还烧无退困。唔通透去到阿里山公路，早起还佫传出有林务局的人员去互山顶落来的石头浸着，送病院治疗。地形非常的陡峭，在这个草生地的部分因为天干物燥，所以这个草生地非常快速的燃烧。长久来这个山区没有下雨所以说我们在驱水的时候都运用我们林务局的这一个蓄水池来做这一个水源的抢救。因为地形真狭，消防水线真恶，尤其到盗火的所在拍火，部分的时间敢若会当靠直升机载水来拍火。林管处希望会当把火控制伫咧第18线公路的下骹，唔通拖到福山部落去。这场大火炭烧的面积差不多1.6公顷，天那附近的交通嘛，因为这个火下，还有不时落来石头受到影响。山坡那个强力水柱灌救之下，变成造成它坍方。阻碍到整个双线通车。目前阿里山公路因为森林火灾交通管制游客想离开森林游乐区的话，可以走塔塔加方向的路线。即马当是阿里山的烟火季，真侪游客是向住处要来看烟火，不过煞因为森林大火无通看，是感觉真无奈。起火点那边下来的。你本来是去国家公园，要去看樱花。即摆我落去因为伊安的第167号因发生火灾。为了确保安全，大地嘛甲火下警戒范围做区隔。若是火炭烧甲去影响到电缆，或者是有拍火的需求，会当随时断电，改为其他所在送电来使用。因为下晡的能见度愈来愈歹，直升机拍火的勤务嘛已经结束。目前现场还有林管处、甲消防人员等100多人继续拍火，希望会当赶紧甲火拍互花。若导火的原因，还该进一步调查。记者综合报道。今日报纸拢看什么大代志？带乡亲做伙来去现报纸，先来看《澎湖日报》。
清明连假随特别来啊，公路总局预估，全台湾有19个跨境蒙阿埔的省道恐行拢会塞车。讲苏花公路南海路段，伫咧连假头一天有可能会塞15点钟。即马公路总局要塞优待车票钱，希望讲鼓励民众坐客运去扫墓。来看《中国时报》。最近连锁的素食店伫咧拼饲草，全有未少人改名，改含红鲢鱼的华语共音叫鲑鱼。内政部长徐国勇讲，即届全台湾有200多人拢真正有去改名。有国民党的立委就建议，未来改名制度要过半月日或者是1个月才会当生效。行政院长苏贞昌讲，未来这点会当纳入考量。再来看《自由时报》。台湾青猪肉已经伫咧2月底销一寡量出口去到菲律宾。根据了解，菲律宾受到非洲猪瘟影响，即马菲律宾除了要进口咱台湾的猪肉，也打算要向咱买就亲家的种猪，望讲这畜牧产业会使搁再兴。来讲，拜登政府就任了后，头一场美中高层官员的会谈，中共的代表杨洁篪用未少时间伫咧批评美国的民主甲网络攻击。不过，美国国务卿布林肯态度是无落冷，伊警告中国讲着爱遵守国际的规矩。也那双方的代表团官员落尾也拢透过媒体对咧骂对方。美国国务卿布林肯亚洲的行程一日结束，18就甲国家安全顾问苏利文伫安克拉治市，甲中国外交部长王毅，还有中共中央外事工作委员会办公室主任杨洁篪面对面会谈。会议刚开始，布林肯就讲到中国对新疆、香港，还有台湾的作为，对美国的网络攻击，还有美国联邦的经济威胁，才会对维持全球稳定的基本规则造成威胁。I said that the United States relationship with China will be competitive where it should be, collaborative where it can be, adversarial where it must be. Our discussions here in Alaska, I suspect, will run the gamut. 杨洁篪透过翻译人员，甲美国表示，无论为人数还是为世界潮流来看，西方并不是代表国际的声音。讲美国利用军事力量，也有财政优势，甲别个国家施压，叫美国爱放弃冷战的思想，也有相关的做法，坚持反对美国干涉中国的内政，反击美国，连因家己国内的人权问题都无在调处理。我现在讲一句，你们没有资格在中国的面前说你们从实力的地位出发同中国谈话。杨洁篪经替美国是规篇讲啊落长，说落来就随到媒体退场做闭门会议的时间。不过这个时阵，布林肯说话爱小动点一下，要求媒体全部留落来，互伊甲话讲互煞。And I just made my first trip, as I noted, to Japan and South Korea. I have to tell you, what I'm hearing is very different from what you described. I'm hearing deep satisfaction that the United States is back. A confident country is able to look hard at its own shortcomings and constantly seek to improve. And that is the secret sauce of America. 一直到会议结束之前，场面是拢真紧张。暗时啊，双方的代表团官员还佫透过媒体互相批评。国务院资深的官员甲媒体讲，中国真无站节。事先讲大话头干那2分钟，选用20分钟讲甲规山平。也那杨洁篪是出来反驳，讲是美国大声无遵守外交礼数，伫会谈进前制裁中国的官员。伊讲的是顶一日布林肯就北京镇压香港民主派人士，对中国实施新制裁措施。公司新闻王慧文编译。原来美国国务卿布林肯在这届美中高层会议的一开始，就有针对中国对台湾、香港和新疆的做法表达关心。行政院长苏贞昌就讲，中国这几年的所作所为，拢让世界民主国家感觉真烦恼。讲美国不管政党安怎轮替，因拢望中国就爱有尊责。美中高层会谈举行的头一天，美国国务卿布林肯大会头的时阵，都就中国对台湾、香港还有新疆的行动，向中共中央外事工作委员会办公室主任杨洁篪、甲中国外交部长王毅表达讲，中国相关的行为威胁到国际秩序。行政院长苏贞昌表示，美国是咧要求中国干扰区域和平的行为，都要较站节的。所有的作为都让邻国及世界各民主国家非常的担心，所以美国虽然政党轮替，但是都一致的
要求中国能够克制。我们诚挚的感谢美方关注台湾的议题，并且向中方来表达立场。美方在事前已经向我方进行详尽的简报，并且他们也承诺在会后会尽速的向我方来说明会谈的情形。这也展现了台美之间友好的互信跟关系的紧密。外交部讲，伫会谈进前，美国有甲台湾做相关的说明，嘛答应会说明会谈的情形。伫会谈进前，20个美国联邦众议员嘛有联合写配合总统拜登甲参加的官员，呼吁伫会谈当中强调美国对台湾坚定的承诺。即嘛美台关系较好，美中的关系煞较紧张。不过学者分析，美国甲中国本来就是有竞争甲合作的关系，这无代表美中关系恶化。我倒不觉得说是一定是持续恶化，真正比较实质的或是比较深入的对话，其实在大部分是在媒体没有，绝对不会在媒体完全摊在镜头之下进行。而且美中之间就如同拜登政府常讲的，关系非常的复杂，有竞争的层面，有合作的层面，同时有对抗的层面。李大中指出，美国在拜登政府的主政之下，对台湾支持的力头符合长期以来的政策。不过，在无违背美方原则甲立场的情形之下，未来嘛无排斥在各种的议题，持续会当有甲中国沟通甲协调的空间。记者综合报道。再来，咱来讲4当前台湾非政府组织的工作者李明哲，在广东互中国政府掠走判刑，互关到担，昨伊的看守李静茹和民间团体伫咧立法院头前开记者会，伊的太太李静茹就讲，伊一直联络袂到伊的翁婿，要求中国政府就要考虑假释李明哲，量早甲放出来。台湾非政府组织工作者李明哲因看守李静茹讲话讲到后甜，伊对去年正月初7甲翁婿面会后，就受疫情影响，袂当去到中国。当歌敢若收到因翁婿一张批，刷落来就无消无息，真烦恼伊的意志甲身体状况。疫情状态不能够去探监，是我可以理解。可是最低度让李明哲跟我说说话，我也能够知道他是不是真的很好。李静茹讲，中国政府无应该因为李明哲是政治犯，连上基本的打电话、甲写批的权利拢封禁止，而且高档的刑期嘛已经过一半，应该要考虑互伊来假释。另外，当初伊连翁婿判决书都无摕到，嘛唔知影当时才会放人。民间司改会是呼吁中国伫伊坐假期满，就要马上放人。中国政府应该公开对外说明李明哲的服刑应该到什么时候结束。那中国也应该按照自己的刑事诉讼法，在李明哲刑满的时候，立即释放李明哲，释放李明哲，让明哲打电话。民间团体表示，因会甲诉求用网络，也是搭伫公车上来宣传。几内个立法委员嘛来声援，呼吁中国会使赶紧开放家属来探视。记者陈雅文、谢桂玲台北报道。咱来讲，基隆火车头前的天桥基一线已经被当地人50栋啊。基隆市政府即马因为要做国门广场，所以决定要把这天桥拆掉。未少人是经赶去和天桥翕相，那这主要的桥体伫咧半暝啊，已经去互吊起来啊。基隆人摕到手机甲天桥翕相，记录伊最后一天位在基隆火车站头前的基一线天桥已经50年啊。采公道设计一年四季为基隆人来抓风票号，基隆市府为着推动国门扩张的工程，天桥拆除，为叫民众赶来甲天桥告别，伫板仔顶面写下祝福的话。觉得说应该要照个相，做留念，很依依不舍啊。对，可是为了基隆市的发展，我觉得我们市长这样觉得是对的。然后以后我们整个这样市区的发展就很漂亮。港务处讲，天桥采取48点钟无断电的拆除工程，民众烦恼影响交通，也有相关的税款应用。公区的部分我们会做一个区隔，那避免民众进入。那针对跟民房之间有一些衔接交界面的部分，我们也做一些安全性的维护，避免东西掉落到民宅内侧。国门扩张有加4个时间，9月完工，外界关心会带来多一寡新的印象。关公甲城市行销处讲，唔拿公共性的更加明显，加上城际转运站启用，互民众坐车更加方便。基隆身为海洋的城市，就由国门扩张甲海景第一排特色显露民众。
让整个人行的动线就更为顺畅。那同时呢，我们也把过去这个不合时宜的一个圆环的设计的部分一起纳入，把这个港口的第一排的景色还给市民。基于新天桥被判归人市民半个世纪，市府强调会经由录影保存天桥的珍贵画面。国门广场内规划经由主计灯光设计方式，表示不存在这段历史。记者综合报道。中部的水情要真暗，苗栗的永和山水库蓄水量无够一成，这水库即嘛是大窟窟。自本因伫咧水库下底40外吨的永安桥，即嘛是拢看现现。非常久了，都见底了，至少1年了啊！这个干旱至少1年了啊！带着民众来到苗栗的永和山水库，水库无水，土拢闭了了，看起来敢若亲像外世界。而这座永安桥已经淹伫水库内底40年啊，这摆因为开花，搁再出现。之前是这边住了蛮多户人家在这边的，就是为了他们要过一个小溪的方便的用了。太干旱了，干旱的从来我看40-50年来没有这么干旱过这样。在地民众讲，40多年前永安桥骹有一条溪啊，有时形成一个庄仔头，了因为起永和山水库，永安桥就安尼沉入水底。而当时的庄仔头，甚至迁徙进前的土地公庙，也伫最近拢浮出水面。这阵开花这严重，真侪游客拢赶来看这个真少看到的景象。网络人家泼那个，我是头份人泼那个，我看到，然后路过才知道，哎呦，我再看看。虽然民众翕相翕甲真欢喜，不过水情却是愈来愈无乐观。根据水利署19的观测资料，到下晡3点，新竹的宝山离水库抽水量敢若剩9.64%，苗栗的永和山甲明德水库抽水率也无够1成。而负责大台中地区供水的德基水库抽水率更加敢若剩7.07%。若是阁无落雨，水位继续降到1325公尺以下，那安尼供水就会来出现问题。到5月以前，我们的民生跟产业用水都能够供水，这个顺利。各项的这个节水措施会依照灯号来落实。那未来如果有红灯地区，就会来实施分区供水。包含新竹、苗栗、台中、甲北彰化、甲嘉义、台南，水情灯号拢是减量供水的感觉式灯号。即阵中南部水情也是无缓解情形，行政已经通过25亿矿开发2.0计划，有估6月底进前每天增加16万8千吨的水源，也尽量保持到5月下旬进前，民生用水袂欠水的目标。记者综合报道。再来，咱来讲嘉义县新港板头社区的乡亲，用100年的工艺做高级作品来增塔社区。即嘛是佮配合产业甲糖厂铁路的历史，希望讲会当参加3年1摆的金牌农村全国竞赛。坐着电动脚踏车，对着社区总干事的脚步，了解社区内底的产业甲文化。嘉义县新港的板头社区为了要争取3年1届金牌农村全国比赛，今仔日调除模拟比赛实地导览的情况。阮社区的特色是这个板头社区的这个焦竹桃，它的特色。还有我们的这个苦楝花也是一种特色。因为这边的沼泽系的生态非常多，那我们希望说，透过这3个生活生态来看到整个板头艺术村的一个精神。板头社区边仔的顶菜园社区，嘛爱伫咧推销农村文化，为了要让民众了解农业社会人甲牛之间的关系，社区找了20只牛，准备要彰显过去牛喜牛食买卖的情况。即摆遐囡仔拢毋捌看牛啊，较早牛喜伫办，囡仔拢毋捌看啊。我们农业县，我们是不是在牛只上面，大家都用一点心，跟让人家更了解牛跟农民的关系，就是我们想要让它这些无形资产怎么延续下去。这2个社区拢表示，因伫咧北港甲新港中，逐当来观乡的乡客拢有数十万人，希望透过农村改造，互乡客加做游客，互游客阁会使变做旅客，带动农村发展，互农村文化会当永续经营。记者林慧婷嘉义报道。咱伫2000年施行这土地征收条例到达，伫咧新竹县内也阁有1500挂笔，总金额超过6亿2千万。政府征收民众的土地所拨的这征收的补偿金，无人来领。那准讲超过15档拢无来领，安尼这钱就会充公。新竹高铁站附近愈来愈闹热，这几档新竹县竹北市发展正紧。伫开发的时阵，政府征收民众的土地要拨款补偿，无想到讲过了10几档，也有6亿2千多万的补偿金无人领。没有领就把它
看多久就做公益就好了，反正就是放弃继承这样。如果是之后充公用在好的地方，那当然是OK 啊，对啊。民众听讲，这么多钱无人领，真拍算。照规定，无人领的补偿费，县政府上最是保管15天，那过时间钱就会转去国库。94年没有领的，一直到我们109年已经发生的征收事实未领取款项最多，目前就是统计起来的话，大概就是6.2亿还没有领取。没有领取的部分的话，可能都是很早期的土地下来，然后他的土地确实就像你讲，一部分是他的后面继承的部分可能没有后代来继承，或者是他的产权不明。其中有一条4000多万的补偿金，因为所有权人之间撬袂好势，一直拢无来领。县政府提醒民众，若是有无了解的所在，会当打电话来问，唔通互家己的权利了去。记者综合报道。文化新眼界来讲，台湾本土作家赵天仪，伊伫咧去年过身，伊是诗人，是评论家，嘛是骨力催塞台湾儿童文学的作家。即马国立台湾文学馆出版赵天仪专辑，这也成做台湾战后文学的见证。阿婆来遮坐，食饭配餐礼。伫镜头前回忆细汉时的囡仔歌，这是台湾文学馆记录赵天仪的影片。赵天仪过往每一冬，伊对少年到过往进前的作品，拢收伫这18本的赵天仪专辑。伊写诗的时候，充满感情甲迄个理想；写评论的时候，其实伊必须作来的作来即马倒来睇伊的评论的时候，嘛感觉较有意思。现场有侪侪诗人甲文学作家，拢做伙来参加新册发表会。这个书呢，要是在他生前发表的话，他一定会很高兴。赵天仪1935年伫台中出世，去年过往。细汉时阵经历过战争，伫台大教册时阵，受到台大铁学系事件牵连甲迫害。毋过，伊继续写诗、写评论，嘛写儿童文学。一般人拄到这个事件拢早就累死莫讲创作，连生活嘛会感觉讲较歹过。毋过人继续甲同尾人不止讲诗、儿童文学。连评论，伊嘛拢继续咧创作。台湾文学馆表示，赵天仪留落来这么侪作品，是文学界的宝，因嘛希望会当互更较侪后辈学习。记者邓家文为做台南报道。天气报你知，提醒乡亲特别变天啊，沿岸这气温会降真多。今日下晡到明仔早起，气温这温度会差10度以上，会变加真寒。提醒乡亲爱穿好少。咱做伙来看气象资料。在北部温度上低17度，上悬28度。再来，在中部温度上低18度，上悬30度；南部温度上低20度，上悬32度；在东部温度上低20度，上悬27度；在金门平阳马祖14度到25度。也做伙来看未来3天的气象。感谢乡亲收看，明仔载同这个时间再会。